大家好，又是我千金龙少，今天帮粉丝保养一个 XBC800的气压避震，老毛病了，又是漏气，顺带加它保养一下嘛，因为他们所在的车店没有去维修，正常来说维修跟换所产生的利润是不同的，所以说一般车店很少会去修。看得多了，其实你们都应该也会的，不是什么大问题。很多正常来说一看就会，但是一做就废，没有一点机械维修的那种底子的客户或者粉丝一般我是不建议你们自己去维修的。毕竟如果是修坏了的话，所需要的那种投入付出就会更大嘛，对吧？所以说没必要，有时候专业的事情还是交给专业的人去做，相对来说会简单很多，对吧？话不多说，开搞，看我先拆这个气室。首先拆这个气门嘴，这个都是小问题了，这个小配件一定要放起来。首先拆下底筒两个螺丝，固定螺丝6毫米的1/4，先不要一下子把它拆松，两个松掉，预留1/4吧，或者3分之一也可以。然后敲击让它脱离。然后就是分离插筒跟插肩。插筒其实可以看到很干净，说明这个前叉的使用率不高，甚至可以说纯是压马路的。然后呢，它存在一个问题是尘封没有回压到位，这个是一边高一边低的。这个也是要帮它修正的，那这两边是不均匀不平等的，所以顺带也帮它保养一下。里面的海绵圈其实已经看到已经很脏了，帮它清洁一下再装回去。出问题的是这个气室部分，阻尼部分应该没有失效，阻尼是没问题的，可以锁死。有些锁不死的是因为阀门冲开了，已经是损坏了，这个也是一个通病，可以说但是这个使用率不高，这个前叉的阀门还是好的，是阻尼感是没有失效的，是没有问题的，这个就比较简单了。下面就只需要保养这个气室部分，到气室这一部分都还是很干净的，包括这个插管内管所以说拆下来先看一下什么情况。其实都还很干净，没有脏污，所以说可以判断出这个前叉的使用率不高。拆的时候注意一下，这个前叉上侧还有一个密封圈的，一定不能很大的力去回压着去旋转，不然的话这个密封圈损坏的话还是比较麻烦的。目测这个活塞应该是漏气了，应该是已经过顶了。其实看到这个已经有点脏污了，然后把这个里面的活塞顶出来，可以看到其实这个 O 圈
它是这个活塞也是跟之前的一样的，是双层密封圈。拆下来这个气室部分跟这个插筒的海绵圈部分，清洁一下。其实这个海绵圈它原厂的标准是没有加任何油品的，因为它是要保持干燥、清洁这个插管内管的作用，所以这个海绵圈是不用添加任何润滑油的，包括插筒油那些什么的都不用加，它是吸收水分、清洁内管的作用，没有必要加的。包括速联也好 ，Fox 也好，都是一样。我们最早以前学会保养前叉是10几年前从 CB 论坛上面，然后呢各个论坛上面去学习的。基本上我们这一代技师10几年前的老技师都是一样的，唯一能够获得学习知识的部分都是从论坛上面或者 QQ 群里面相互沟通，不像现在自媒体那么发达然后传播的那么迅速，基本上你现在新出一个技术，第2天基本上都知道了。所以说这些不是算是很难的难题吧，只能算是最简单最入门的维修技术，这个前叉的保养。这个就是清洁完以后的工件，零件就这么多，也不算很多，真的，一目了然了。下面就组装，其实组装都很简单的，装了那么多了，基本上可以说闭着眼睛都会了，都不是什么难事，就是少了个拇指头，比较头疼，有时候装这些还得花点力气。其实这个搞机械的没有几个说手指头是完整的，你手指头完整的不好意思说跟人家打招呼说你是搞机械的。不算是难事，这些都简单的。就是这么简单。2.5牛的力基本上就差不多了。
检测一下汽嘴的气密性。海绵圈重新安装回去。安装好海绵圈之后，依旧跟原厂一样，在尘封外侧中间这里重新涂抹这个防水的润滑脂，提升润度的同时，润滑也还能抗水。OK， 剩下的问题装好了，就剩下加注插筒油，单边8毫升左右，没有必要加的太过。插筒油的加注的话，会使内管跟插筒的润滑、润度会更高。然后就是顶杆到位。这2颗螺丝预紧以后，轻微的预紧之后，再重新打上扭力，按照官方的标准重新打上扭力。OK， 注意维修完以后要清洁一下。前叉清洁完成以后，按照标准的打包流程，一定要插脚这里一定要有固定，否则的话运输途中会导致这个移位损坏。毕竟现在的快递那么暴力，是吧？安全第一。闹钟，下课。记得点赞关注哦。